昨晚的央视元宵晚会，相信大家都已经看过了吧。周深和老前辈歌唱家张也第二次呈现合作，演唱了一曲《春天到万家》，真的是又甜又美。周深和张也的演唱功力本身就没有丝毫可以质疑的，再加上两个人的声线又是非常的契合，听起来真的是第一口就让人上头啊。可能唯一的不足就是在时间上太短了，真的是不够听。不过虽然本场的歌曲短小，但是架不住歌曲精悍，浓缩的都是精华。小编觉得周深真的很像一只百灵鸟，因为百灵鸟可以唱出百种动物的叫声，还可以编织出高亢动听的歌声，就仿佛是一只交响曲。所以周深真的就是一只百灵鸟。既然说到了周深的歌曲，那么就不得不提一下周深即将要发布的 OST 新歌了。这首最新的 OST 歌曲是出自任嘉伦主演的电视剧《乌鸦小姐和蜥蜴先生》，这也是被电视剧的官博亲自认证过的。另外小编还发现周深和任嘉伦、谭松韵还是挺有缘的。之前周深像是演唱了任嘉伦和谭松韵主演的电视剧《锦衣之下》的主题曲《愿》，这首歌还帮助周深拿下了2020年度十大 OST 歌曲以及2020年度最受欢迎影视 OST 男歌手的重要奖项。另外就在前不久，周深还演唱了谭松韵主演的最新电视剧《锦心似玉》的主题曲《要一起》。但是这还没过几天，周深又要演唱任嘉伦最新主演的电视剧《乌鸦小姐和蜥蜴先生》的主题曲了，这首歌曲也将会是周深三月专辑的第一首主打歌曲了。新的一年周深又要开启影视 OST 歌曲收割模式了，无论是古装剧还是现代时装剧，无论是正剧还是小甜剧，周深通通来者不拒。最后今天又是周六了，那就意味着今晚8点创造营2021又可以看到周深了，不知道周深又会有怎样的精彩时刻呢？周深和歌唱家张也合作的《春天到万家》你觉得如何呢？你期待周深下一首 OST 歌曲吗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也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